这个喘得很厉害，喘的时候这个肚子就哇一起，看外表就看出来了，看他那个喘气就看出来了。好的，看看你们家的那个可卡。他这么睡觉的时候他不咳嗽，但是他起来特别激动的时候他才咳嗽。他是那个肺心病是吧？对对对，你不是还在吃的一些治心脏病的药吗？我们这块宠物医院给开的，然后他都是西医的药，我是想让他试试中医的中药。现在呢，你把那个衣裳掀开，看那个肚子，你看一股一股的。啊，你这个肯定是心壁肥厚，心脏扩张，有明显的腹式呼吸。这个一动啊，动得厉害了就气喘了。吃饭还行吧？对，他吃的可好了他。哦，根据他这个情况看啊，他应该就是属于这个心肺症这一类的。心肺症的话呢，也无非就是养心、润肺、宣肺、平喘、止咳，这些原则啊都差不多。也多少有一些这个小经验。他现在看还不算瘦，食欲还可以，脾胃还行。他一直吃狗饭，吃的特别好。给他呢养养心润润肺，这样子吧啊。其实我本人的意愿就是说用中药来给他调节，因为我比较对这部位感兴趣。这个治疗这个心功能不好的，无非就是养心、活血化瘀，然后的话呢，宣肺平喘，增加的供氧量。西医的话呢，也无非就是利水、降压，是吧？对对对对。治的话，他到最后还是会肾衰呀、肝功能不好的，还中医可以哪个脏器都一起调理。这个反过来说呢，哪有一个纯粹的中兽医？你说是不是啊？你像我这个年龄的，早期接受的也是西医啊。我在农村从小就给老人抓药熬药啊，咱多少懂一点了。这么多年了，看动物多了，多少有一点经验。你想办法给它吃进去。这个可卡呢，这个嘴是比较壮的。我给他做的那个狗饭，我平时都是用各种肉和蔬菜，都是一半一半。那个蔬菜有必要说给它多搁吗？还是说给它少搁呀？蔬菜呀，对于狗来说就是少一点就可以了。我主张选几个比较重要的，我喜欢用冬瓜、胡萝卜，加一点大白菜或小油白菜碎，有这3种就很好了。那么再复杂一点，有时候有这土豆丁、山药丁也都行啊。山药补脾补肺、补益肝肾嘛。我狗跟人不太一样，我怕给它药住。山药要煮透了，你忘了你给它刮皮的时候弄到身上，它不是蛰得难受吗？弄不好的话是刺激胃就产生呕吐，很少用。一般的啊都是前3种。年轻的小狗呢可以加些萝卜，像这种老龄犬的话呢，冬瓜比较好，冬瓜利水啊。它比例就是肉要多一点是吧？菜少一点。菜的话10%到15%就够了，主要的是粮食和肉啊。我左边他心脏都不好，然后再吃好多肉，就怕他更那个脂肪过多啊。瘦肉不会的，你吃的脂肪过多是因为它吃的里头油脂含量过高。3种代谢产物，淀粉转化成的是糖，脂肪转化成的还是脂肪。那么肉呢，它最后是分解的蛋白质。所以瘦肉多它不会胖的。明白了，明白了。把你的肉类里边呢，每天加上5个鸡膝，把那油都剔掉，这样既可以养心，又可以营养，是吧？我是给他做那个用玉米面搓成那个球窝头似的那种东西蒸出来的那个。这个是我不太赞成的。我一般的主张是现做现吃，把它搞成窝头冻了，然后再化了，这个饭就有点复杂，而且营养也不是那么新鲜了。那也行，那也行，这回我知道了。每天给他做饭吃。